就刷手机，刷刷刷刷刷就睡了。听我说话清楚吗？口齿不是特别清晰啊，戴了个牙套。哦，昨天感冒了，今天好了呀，今天状态好了嘛，所以我才发了条抖音嘛，说自己状态可好，嗯，睡清楚了，睡清醒了。没有没有，可保重身体了。现在该刮胡子，明天白天再刮。涂个唇膏。今天不工作嘛？你不工作，我就不做什么妆造了。涂个唇膏舒服。发型我用了那个蓬蓬水，网上买的那个，然后喷了之后把它吹干，它就蓬起来了。对，但是我现在就是这飞机延误了，所以我得候机候半天，不知道要多久才能飞呢。哎呦，就咱们那个其实时间玩时间挺短的，三天嘛。对，错过了开机仪式，我知道。要被收手机了？不会的，你又不是小孩子上课。现在宝子可以左上角点个关注，上个灯牌，首页可以进粉丝群。最近就是情迷要上了，最近就是情迷要上了。就先暂时参加这一期嘛，我下个月那个不是，我当时不是去试镜了嘛，记得吗？我那天开直播试镜了，所以我下个月有一个是那个当时试镜通过了，然后聊了半天的一个那个拍摄，对。换包包了吗？没换，因为好像就不会一直背着包出去拍那个，我那个双肩包我就没换，弄了个这个小包挎包这个。小包这个换了，新加了一个，到时候方便携带。这个主要是便携。最近我去多多宣传一下情迷，情迷马上要上线了。情迷的话是，很快，一两周，最多一两周吧。我没看情迷啊，你说陈片是吧？陈景的那个片子我还没看到那个，之后会给我发哦。大马说之后会给我发。
星光那个不知道，嗯，星光那个就没消息了。对，当时跟我对接的人呢也没消息，我都联系不到。嗯，我工资都没拿完呢，是躲在被窝看。没有，我觉得其实你在大庭广众之下看也挺好的，嗯，非常的放飞自我。没刮，没刮胡子。今天好不容易不工作了，刮什么胡子？我杀青的时候，我当时一杀青第一件事情就是赶紧卸妆，贴了个面膜，然后去吃的饭。我就希望就是不工作的时候就让我的皮肤充分的透气，现在一点都不想把我的每一个毛孔给堵住，我希望他们畅快的呼吸。大庭广众会脸有什么好脸红的，不就是一个片子吗？别脸红，大胆一点，你在大庭广众下播放嘛，就是那个声音出来了之后还有传播力度，别人说不定探个头过来问你啊，这是什么呀，谁拍的呀，然后你就可以给他们推荐推荐，对不对？打算去哪里？打算去到你心里。新建宝子可以左上角点个关注，上个灯牌，首页可以进粉丝群。点个灯牌啊，点个灯牌。机场没人认出来，没人，没人，嗯，都素颜直播，没人认得出我。嗯，五一我可能都不回重庆了。对，我这边拍摄。就是综艺其实这一次我完全是当作去玩的，因为当时跟我对接的时候说的也是，其实这一次就是组织大家不是去工作的，是公费去旅游啊，大家一起几个好朋友出去其乐融融啊，玩得开心。那我这一次完全就没有把它当作我的工作，我就是去玩，嗯，我就纯玩。然后这一次因为刚好这几天也是玩嘛，所以我综艺这边一玩完啊，我就要回去定参与一个定妆，那个定妆应该是六月份的一个那个。对，那是个六月份的，所以要去订，所以那个订了的话可能那个只是试妆它可能都要试好几天，然后我就不回重庆了，因为时间赶不及，然后紧接着那边要开机嘛，再下一个的步步的时候，到时候具体要上线的时候差不多半个月我就会开始肆无忌惮的宣传啊，这几天我先推我们的秦迷要干上。哦，湿疹好多了，我湿疹这个是我们杀青的那天，然后剧中我的妈咪给了我一个那个她经常就是用的一款那个湿疹膏啊，嗯，那个膏还可以，它就是我不能说它是抹上去了湿疹一下没了，它是抹上去我的湿疹就不痒了，然后我不痒了之后我就不去抠它，它就不会留疤。你看这两天它一下就好多了，但是我之前抠了之后它会有一些印子在上面，就还是留在那儿了，嗯。是横的，但横的竖的我都接，圆的我都接。
记得偷偷给你们拍，你们不是说我手机要被没收吗？我咋偷偷给你们拍？开小头的嘛，开了小头的，嗯，你看背景全部都歪了，我这个背后我这个本来后面这个是个拱门的，我现在就因为开了小头，把人家这个招牌都给它拉直了，现在。嗯，什么意思？今天宝子可以左上角点个关注，上个灯牌，首位可以进粉丝群哦。修复的带了没带了吧？嗯，防晒霜我可以带了。我好不容易去，就是跟人家对工作的时候聊半天，把工作给接下来了，然后我这一晒，给他自己晒的黢麻黑，到时候人家退货可咋办？我肯定要做好防晒措施的啊。嗯，口条不错，口条是真烂。现在没觉得我大舌头吗？现在说话，我发现我发那个视频的时候，大家还看，就是发现我戴牙套了啥的，眼睛好尖啊。谢谢艾达尔。呜、哦，不用接，不用接，真不用接，这个接这个接我很危险，嗯，怕你不安全。谢谢正义联盟。但是我本来就不白，嗯，对吧？听好，他们就是。我看一下啊，哎呀，还早呢，他等通知，他这个延误预计的时间好像都延变成10点啥的了，嗯。当当当！早着呢，家人们。谢谢温妮。嗯，我害怕蜂拥而至的感觉吗？我肯定害怕蜂拥而至的感觉呀、啊。这么多蜜蜂把我扎满脸的包，我特别害怕、啊、扎死我吗？蜂拥而至，你们不怕小蜜蜂？谢谢十月。一直播到10点，我这状态才刚刚恢复，我希望你们看到的是一个状态满满的我，而不是我在那儿非常的虚弱，然后我又很惆怅很难受，我开个直播在那儿给你们传递负面情绪，但是我要播到10点我肯定就是不是很开心了。因为我播到10点我肯定很疲惫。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礼物。饿了吗？不饿。我吃了那个代餐粉啊什么的。有来北京的打算吗？目前没有。哎，没有没有。嗯，延误老久了。我订的票，这个票本来是几点的呀？2点钟左右的那个时候的票啊。
手机能不能播不到那么久。嗯，我没化妆，但我今天弄了那个蓬松水，然后把头发弄了一下。那这蓬松水还可以，它可以把我发根给我立住，这一次没踩雷。嗯，买的挺对，但这个它的稳定性太强了，它不适合女孩子，就是因为它根立得很立挺，但是女生的话那个头发它就飘不起来了，就不能像很仙儿，所以女孩用的时候就那个头发就跟直勾勾的一个硬挺的，所以这个水我不是很推荐给女孩。嗯，我背后那个樱桃啥樱桃屋，我就一个人吗？怎么叫一个人呢？不是还有你们吗？乘客青海航城人深圳航空的是9860电脑方向飞3884，前往广州海外登机的是叫闭关了。我觉得不会闭关，那个我们是有那个每天不是有那个收工的吗？会有时长的吗？工作都说了，让我们是就是对接的时候，反正就说的是出去旅游。那对于既然是出去旅游，你把手机收了，那这哪叫旅游啊？这叫失联。所以放心，肯定会有联络的，咱们。嗯。对吗？你就说我一开始告诉我，你过去我就是把你所有的一切让你失联，让你联系不到你本人，那我一定不去。我觉得这不是去旅游。对，我在机场。我那个有那个干发喷雾，那个比较适合女孩。蓬松水，我这个它比较立体。闭关修炼，我是真闭不了关。不会收手机的。说的闭关，那是人家就是当去旅游休息休息几天，不是说把自己关起来。皮肤代购的是啥意思啊？我准备了那个花衬衫，但花衬衫那个好像它在画面里它会有那种就是不舒服的东西，所以我那个花衬衫就穿不到了，就是在拍摄当中的话穿不到那个，但是之后我直播的时候可以给大家穿我买的那个花衬衫。谢谢丢丢，谢谢 VV0607。衣服带够了，还带泳裤啥的嘞。谢谢丢丢。有综艺团服，这个我还没听说呢。综艺还有团服，泳裤反，好荒谬的问题，你们这些问题真的太荒谬了。准备了遮阳帽，我准备了两个遮阳帽，一个是那个像个那个飞碟一样的大圆盘的遮阳帽，还有一个是鸭舌帽那种。不穿上衣那是不行的，不穿上衣现在过不了审，都得穿上衣。听话，把大圆盘丢。我也觉得，我用大圆盘那个可能遮了，还挺好看的，很潮。戴帽子毁发型，我都想象到了，我当时到时候那边热的不行，我根本顾不及什么妆容和发型。
墨镜怎么可能没带？就在我的小包里面。谢谢大家的礼物。我的墨镜儿，但墨镜买的有点重，这个墨镜。本来是今天戴着也戴着个墨镜，但是我墨镜感觉买的有点重，有点卡鼻子啊，这个墨镜。但是它能防晒就行，因为我是看的那个，你们知道那个买墨镜它其实是有个 UV 值的，比如 UV380 UV400 它是有一个指数的，我就买的高倍的那种，就是可以遮阳的，因为我主要是怕就是把眼睛就是黑眼圈本来就那么严重了，再把眼睛给我一晒晒得更黑，它是这样的，就很普通的一个眼镜，但它有点重，这个稍微有一丢丢重，反而我还是觉得应该买那个细边的那种墨镜，这个墨镜重了一点点，所以今天就没带出门，就去三亚的时候太阳暴晒的情况下可以把这个眼镜戴着。不是 GM， 是另外的牌子，一个你们没听闻过的牌子。我穿比基尼，我敢穿，人家组里也不敢让我穿。带衣服多吗？带肯定是带够了的。新家宝子可以左上角点个关注，上灯牌，首页可以进粉丝群了。喜欢听我说重庆话是吗？真的吗？喜欢听我说重庆话？那我这次跟他们打个商量吧。我进组，我说我全程说重庆话。我听不听就得懂，听就不懂都算了。你们不要播了一段儿。哎，我全程说重庆话。他是那种的，都是我们录综艺的时候噻。他是每个人他要跟得有一个那个 PD， 哎，我到时候就给那个 PD， 我全程说重庆话，我看别个听不听得懂。多半听不懂的话就完了噻。哎，我的唇膏啊！我们重庆话还是好懂的哈。重庆话说慢点，其实好，挺好懂的。行，那一个是西安都说西安话，潮汕都说潮汕话，重庆都说重庆话，主打的就是一个相互不要交流。说重庆话勉强都不一样了吧？啥勉强呀？我说重庆话啥子勉强？勉强好不好？我说不定，我们 PD 都在那个直播间把我看到去的。他听说我到时候要给他说重庆话，他给别个整冒火了。谢谢大家的礼物。其他地方话我就不是很会了哈。谢谢陆小陆。欢迎前往柳州的李莹旅客，您的航班即将关闭。我们 PD 可好耍了，天天问我那个衣服带不带够，他别那些嘉宾那个衣服多了。李州那个两件儿，我们就是出去旅游的，又不是走时装秀，穿这么多衣服干什么？一件衣服穿到底都可以，反正也是在三亚，洗洗就干了，第二天有必要换这么多吗？我们看内容，又不是看服装。花衬衫不准我穿，我准备了花衬衫的，准备了可花了，我那衬衫上面全是蝴蝶。当然不是说给你们说，我说准备个花衬衫，人家不让我穿，说你个太花了。
上那个屏幕的话，花衬衫可能太花了，它会有那种就那种麻扎扎的那种效果，它都不行，不能穿那个，就是要穿素雅的。嗯，三亚很潮，干不了，不可能，很热呀那边。有豹纹吗？豹纹我就没买，那个我感觉我有点驾驭不住。我买的是那种，就是叫就花蝴蝶那种，嗯。男明星注意形象，我主要是我不是男明星，等我成为男明星，我再注意形象吧。麻扎扎的都是，麻扎扎的都是，有没有重庆给这位家人翻译一下？麻扎扎，我怎么说呢？这个麻扎扎的，就是重庆话麻扎扎的。真的是花蝴蝶，而且我那个花蝴蝶，我跟你讲。特别抢戏，因为我那花蝴蝶它是有点带镂空的那种花蝴蝶衬衫，嗯，我想好我里面穿个打底了，不要让它太透肉，啊，透肉可以，它不能透出来一些有色素的东西出来，嗯，它有点太透了，所以我就这里面都想好了，我要穿个白打底，嗯，遮掩一下。花衬衫不要穿，容易被宰。真的吗？对对，得穿打底，我那个花衬衫得穿打底。带了的呀，组里不会让我穿那个的，我当时发了的那个，因为那些衣服得先要放过去跟组里那边对接，嗯，核对一下，看这些衣服能不能穿，也太透了。啊，太久没直播了，大家记得把灯牌上一上哦，啾咪。我这个人看起来素雅不起来，我还不素雅，你看我穿的这个不素雅吗？我就纯色，很素雅，好不好？就是这个牙套带着我有点口齿不清晰，还有点卤碎。裤子也很素净的，裤子我也很素净，纯色都是纯色。哎，不会有人认得我的，我前面坐了一圈人呢，一个认识我。大家都在焦急忙碌着做一些自己的工作，哎，那边还有个在泡咖啡的，他看到他泡咖啡，我都想泡一杯咖啡了，去哪儿整个矿泉水来喝喝呀？去买瓶水啊，叫什么？
对，我想喝一杯茶啡，就是用茶泡一个。泡个茶啡来喝喝。我个人扫的，我自己扫就可以了吗？是。扫一下。对，你们脸光线有点好，看起来我皮肤都还好，看他们那个这儿那个光线都还好。我都舍不得离开那个店了。黑眼圈有点重，那是我个人特色。有带助理吗？没带助理，我就是自己的助理。但有店员认出了我了吗？他认出来了，他说我是个人。等一下啊，宝子们，我找个咖啡泡泡。哎，我这个咖啡，我又买了个这种紫色袋子的咖啡，这个很妖艳哈。这个咖啡就是真的很爽。我要喝咖啡了。酸吗？不酸。它这个咖啡这款有点偏苦，我觉得。等我一下啊，我泡个咖啡。听错了，你们听错了，不是报的那个消息。云碰杯。泡完咖啡我就准备下播了啊，宝子们。你要真吗？闹钟都提示我要下播了。不多聊会儿，我也想跟你们多聊一会儿。新建宝子可以左上角点关注上个灯牌，首页可以进粉丝群。这怎么管你了？不是，我才看了都。我下播了嘛，我还要有些私密的事情要去解决一下，我才那个噻。比如说你们去机场，你们总是要去卫生间的吧，对吧？好了，就不跟你们说了，我准备下播了，拜拜，家人们，谢谢你们今天来看我的直播。爱你们。我有点害羞，我那是在机场，那是公共场合，我其实不应该这样，因为这样做就是让我很害羞。希望今天的直播给你们带来开心和快乐。我准备下播了哈，拜拜拜拜。